大枯树啊！哎呀，有树筋蘑呀，很小，树筋蘑还挺嫩。拿下，嘿嘿，拉没拉？不错，应该行。这把那个刀啊！哎呀，好，拿刀修理修理，不错不错，看，像一朵花一样，太美了，太漂亮了。看看这个大枯树，多大呀！至少是100多年呢。瞅一瞅，这是个桦树。哎呀，又有树筋蘑呀！今天那跟树筋蘑干合这还有呢。哎呦呦呦呦呦！哎，可以了。嘿嘿，这怎么还出桦树油了呢？还，哎，掰下来，哎呀，漂亮，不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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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个掰下来，哇，这大桦树太大了，拿下，嘿嘿，树筋蘑炒辣椒，看见岛榆树就得仔细搜索一下呀。现在蘑菇有点过季了，仔细看。仔细看，你就不就找着了吗？平菇又找着了，哈哈！平菇又可以和那个辣椒做酱了，拿下！哎，特别嫩，这小平菇真干净啊，太嫩了。嘿，有个刀写下，这小平菇不错呀。发现前面一个障杆，眼瞅这蘑菇全烂了。怎能不让我痛心疾首呢？我截止到现在，今天我一块玉皇蘑还没采着呢，看到的都是烂了。哎呦我天哪，太可惜了，太可惜了！哎呀，这几天雨下的，白下，都不行，都烂了，白下。这是烂了，看看这行不行啊？哎呀，这个可以，这个瘦的。这一朵蘑菇回家做个鸡蛋汤，蘑菇不够，鸡蛋来凑，多放点鸡蛋油了。经过一上午的侦查呀，我发现鱼黄蘑已经过季了，所以现在我们应该攒足精力。准备采真蘑，真蘑要快下来了，小伙伴们做好准备吧，加油！